如果你这一周一直拿着比特币，你现在的处境是这样的：价格比一周前还低了一点，而场外那些避险的钱已经回到了上周恐慌那天的同一个数字。你熬了一整周，等于原地踏步，但仓位已经换了一轮手。这里是暗流财经，每天看钱往哪流。你2天前写死的那个8.2的开关，现在到哪了？8.16，还没触发，但只剩一步。更该注意的是它的走法：7月30号8.03，昨天8.11，今天8.16。连续2天往上，方向一次都没变过。这条8.2的线是7月30号写死的，不是今天补上去的。你说的回到恐慌那天，具体是什么意思？看这条路径，7月28号，美联储前夜恐慌，主导率8.16，钱大批冲进停车场。7月30号掉到8.03，那2天我们说钱再往回走，虽然只回了40%。昨天8.11掉头，今天8.16。和7月28号恐慌那天一模一样的数字，而比特币的价格从63200涨到64700，又跌回63000，一周下来价格几乎没动，避险资金也回到原位，中间那一圈什么都没留下，只是把人洗了一遍。只有这一个仪器这么说吗？会不会是他自己的噪音？这是今天最值得记的一条。除了主导率，还有一个完全独立的仪器——期权市场。今天期权盘口上的头号交易是6万美元的看跌期权，也就是说，交易员正在花真金白银给比特币跌破6万这件事买保险。一个在现货场外，一个在衍生品盘口，这2个市场的参与者互不认识，口径也不同，但今天说的是同一句话：为下跌做准备。当2个独立仪器指向同一个方向，噪音的可能性就小了很多。那今天那个600个比特币被盗的事，算不算原因之一？这条新闻本身是真的，也很严重。Cold Card 硬件钱包的种子生成有弱点，攻击者在离线状态下重建了私钥，大约600枚比特币，7000万美元被盗，涉及1200个左右的钱包，这是 Galaxy Research 记录的。但我要说清楚一件事，这是个体安全事件，不是资金流事件。币被偷走是换了主人，他没有离开这个市场，场外美元的总量一分没变，所以我不会把它算进今天的资金判断里。把安全事件和资金流分开算，这是2本账，这是纪律，不是嘴硬。还有什么是我们该注意，但容易被忽略的？有一个数字，今天自己变小了一大半，而且和价格没什么关系。昨天比特币的30天回报还是正 8.8， 今天变成正 3.0， 几乎腰斩。但同一时间价格只跌了 1.4， 剩下那4个多点是从哪来的？来自分母。所谓30天回报，是拿今天的价格去比30天前的一天。随着时间往前挪一天，基准日也跟着挪，从6月30号的58500挪到7月2号的61500，基准价自己涨了 5%。你的币一枚没动，是那把尺子在动。所以下次看到有人说某某资产30天涨了多少，先问一句起点是哪天？那下周该盯什么？把2边都讲公平。多头说的对的是8.2那条线终究还没破，警报没有响，稳定币池子停在3039亿，比前几天的连续缩水算是止住了。而且一周原地踏步，这叫消化，不叫崩盘。空头说的对的是，主导率连续2天往上，距离警报线只剩 0.04， 缓冲薄到几乎没有，池子止跌但也没回补，说明钱只是停住了，没有回来。再加上期权盘口正在买6万的看跌保险，2边都成立，所以才要盯阈值，不盯心情。3个开关：第一，主导率站上 8.2， 2次避险，那今天所有的止跌说法都要重算。第二，主导率跌回 7.94， 同时池子回到3060亿上方，那才是真的风险偏好回归。第3个是新加的盯期全盘口的头号交易，如果从6万看跌换成了看涨，说明衍生品这边先转向了。最后给你一句能用的，如果你手里拿的是现货，你要盯的是 8.2， 如果你是加杠杆或者做期权的，你要盯的是那个6万的执行价，那是别人替你标出来的痛点。最后一句，情绪会骗人，资金不会，但今天要补一句，数字也不会骗人，口径会。同一枚比特币，昨天让你觉得1个月赚了 8.8， 今天只剩3个点，而你一枚都没有卖。动的不是你的币，是那把尺子。这里是暗流财经，情绪会骗人，资金不会。每天看钱往哪流。本内容不构成投资建议。